我是一个虐文女主，被男主和他的白月光虐身虐心，直到我家破人亡，一无所有，得了绝症的时候，男主才发现最爱的是我。我人没了，但他抱着对我的遗憾和爱，成了影帝，坐拥亿万家财和无数粉丝，终身不娶，孤独终老。还好我在高中时觉醒了，我还获得了一个系统，每经历一个虐点，我就会得到修改原著的字数权限。我悟了。男主在校园晚会上表演小提琴，原著中是男主俘获大量少女心的高光时刻，也是他进演艺圈的契机。但我直接运用权限，把拉琴改成了拉屎。你就拉吧，谁能拉得过你啊？在落水昏迷了2天后，我觉醒了，脑子里的系统告诉我，我是虐文女主。本以为我是脑子进水了，出现幻听，但系统给我看了原著。在我翻看了2天我面前的空气之后，我妈也以为我脑子进水，出现了幻视。看完了原著的我，才知道系统说的都是真的。原著的设定还有细节，和我之前经历过的一模一样。书里说我是一个虐文女主，被男主陈让和他的白月光安心虐身虐心。我家破人亡，一无所有，被他囚禁折磨，直到得了绝症死掉以后，男主才发现最爱的是我。我人没了，但他抱着对我的遗憾和爱，成了影帝，坐拥亿万家财和无数粉丝，终身不娶，孤独终老。我愤怒地关上面前只有我可以看见的书，气到捶床。2天没说话的系统上线，告诉我它是修改原著型系统，只要我绑定它，每经历一个虐点，就可以获得不同字数的修改原著字数权限。也就是说，可以直接修改剧情，改变事件走向。我问他这样做有什么好处？他说，新上任的主神系统喜欢看逆风翻盘和打脸，不爱无脑虐文剧情，所以派出大量系统进行整改。我顿时感动得泪眼汪汪，双手合十，感谢主神大人老天爷，阿弥陀佛，阿门，康萨哈米达 ，thanks。完全没有注意来送水果的我妈，捂着嘴轻轻地关上了门，然后迅速地给医生打电话，我女儿真的脑子进水了。跟我妈再三地强调我真的没事之后，我终于坐着我的家常林肯来了学校。作为女主，前期我是首富女儿，后期被陈让陷害，才失去了一切。陈让家在他小学的时候破产，初中他以优异的成绩进了我们学校，长得实在好看，是学校的校草，我对他一见钟情，开始跪舔。我给他送上各种奢侈品，他学小提琴的学费也是我交的。我一个从来没有追过人的首富大小姐，笨拙的爱一个人，想到的办法就是用钱砸。但他说不谈恋爱，拒绝了我又吊着我给的礼物和好处全都收下。因为他认为害他家破产的是我家，所以我对他好都是应该的，我给的一切都是他应得的。实际上都是他爸自作孽，偷工减料，让我家分公司结束了合作。他破产完全是因为自己好赌。陈让还说最讨厌我财大气粗的做派，所以我平时为了迎合他，都是坐公交车上学的。我还跟着他到了公立高中，由于过于低调，学校几乎没人知道我是首富的女儿。他被我砸得光鲜亮丽，学校的人都以为他才是富二代，而我是那个不知天高地厚追求他的穷学生。但我恋爱脑晚期，为了保护他的自尊，从来没有辩解过一句。一下车就看见陈让和安心在拉拉扯扯，我以前真是眼瞎心眼盲，信了他说只是发小，只是把他当妹妹。原著都写了，安心和他是邻居，小时候给了他一个馒头，他觉得他好清纯，好不做作，从此他就爱上了他。他家破产不久，安心搬到城里，他们就此分别，直到高中他们才重逢，从这里开始虐我。毕竟是男主女二，颜值都是顶尖的，站一起任谁看了都觉得是金童玉女，养眼的一对。不过研读了3遍原著的我，简直看他们一眼都嫌脏，踩着小皮鞋就往学校去。但是他们不放过我，安心一见到我就两眼发光，扯着不情不愿的陈让走过来。绵绵，你还好吧？那天让哥哥肯定是看错了才先救的我，他本来是想先救你的。安心眸子闪着泪光，眼尾红红的，好像受了天大的委屈。是啊，那天在学校的湖边，是安心脚滑要落水了，把我扯了下去。陈让看到之后，跳下去就把安心捞了起来。他不仅没救我，甚至还在水里蹬了我几脚。安心连晕都没晕，被陈让捞起来之后，硬是被抱着做了几分钟人工呼吸。多新鲜啊！我在水里扑腾的声音，他们都装没听见，好像只是他们 play 中的 BGM。陈让看着安心这副娇艳的模样，哪里还忍得住，
一把将他扯进怀里，厌恶地看着我。江绵，就算你们再掉一次，我也只会救星儿。瞧瞧这两个东西，让哥哥星儿你们最好给我锁死。就在这时，脑子里响起系统提示，检测到虐点，修改字数权限+2，累计字数2。我大惊，不是，就2个字啊，2个字能干什么？系统，你悟吧。被这2个字气昏了头，看着抱在一起的两人，我实在忍不了，上去就给了陈让一巴掌，接着又给了安心一巴掌。这下一个捂着左脸，一个捂着右脸，我看着倒是顺眼多了。我就算不用系统，我也可以发癫的。陈让震惊地看着我，江绵，你疯了？我冷笑一声，是啊，我早疯了，你们最好都别惹我，不然我把你们都杀了。顶着周围看戏人群的目光，我头也不回地往教室走。没想到这时又出现了系统提示，检测到爽点，修改字数权限+4，累计字数6。我还有这种好事？系统说这是隐藏条款，每一个敢于改变和反抗的人才能激活，算是主神大人给的奖励。呜呜，我哭了。原著说陈让会跟学校的校霸成为朋友，表面不羁的校霸，实际上校霸是财阀家的儿子，后续剧情帮助了陈让很多。而这段友情的起因，竟然只是因为陈让帮忙捡起了校霸掉在地上的饮料。作者，你看看这真的合理吗？这是什么品牌的校霸啊？这么好说话的吗？毕竟是陈让的重要助力，于是我第一次修改了原著。原著内容，一瓶西瓜汁咕噜噜地滚到陈让的脚边，他一把捡起，递给那个肆意的少年。此时他们都还不知道，面前的人是自己未来的挚友，谁也不能斩断他们之间的羁绊。看得我掉一地鸡皮疙瘩，狠狠地删除捡起2字，然后修改成踢飞。我让你们挚友，让你们羁绊。剩余修改字数4。操场，穆朝刚打完一场篮球，浑身是汗，拿起一瓶刚买过来的冰镇西瓜汁准备喝，不料手一滑，西瓜汁掉在地上，滚到一个人脚边。周围的女生都两眼放光地盯着这个场面，这可是全校最帅的2个人，校草和校霸，多养眼啊！陈让看着脚边的西瓜汁，又看了一眼穆朝，他知道这个人，学校的校霸，脾气爆不好惹。正想要俯身把西瓜汁捡起来，不料自己的腿好像突然不受控制了。众人看着陈让，对着穆朝友善的一笑，然后抬腿就把地上的西瓜汁一脚踢飞。所有人，不是你怎么敢的啊？穆朝看着西瓜汁飞走的方向，逐渐地握紧了拳头。那是老子最喜欢的西瓜汁，那不是别的什么东西，那是西瓜汁，还是冰镇的。狗东西，你完了！穆朝带着杀气冲上去，就给了陈让一拳，那中看不中用的小身板直接被打翻，又狠狠地补了几拳。周围的人才反应过来，手忙脚乱着上前拉开穆朝。陈让鼻青脸肿的被拖开的时候，穆朝嘴里还在骂骂咧咧：老子的西瓜汁，你这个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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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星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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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站在不远的地方，看着这美妙的画面，听着校霸嘴里的鸟语花香。虐文女主第一次感受到爽文的快乐，我悟了。我哼着歌回到了教室，却发现所有人都用十分奇怪的眼神看我。安心边上围着好几个同学，其中一个看到我进来，一脸蔑视的开口：某些人还有脸来上学，把别人害得落水，还怪男神不救自己，人家就青梅竹马，有什么问题？就是谁不知道陈让看不上他，还每天骚扰别人，光天化日就打别人耳光，怕不是因爱生恨发疯了。我翻了个白眼，不慌不忙地坐下。安心扒开人群走过来，眼含着泪对我说：绵绵，我替同学们向你道歉，他们也都是为了维护我，请你原谅他们。说完眼泪就滴落，真是好一杯绿茶。林荣脾气暴，看见朋友流泪，冲过来就指着我的鼻子骂：江绵，给安心道歉，你把他拖下水，竟然还敢打人。我浅笑一声，我拖他下水？怎么，你不承认？看着他愤怒的脸，我忽然觉得有点好笑，原著被冤枉的我竟然跟他据理力争，真是蠢，这种事根本没有必要浪费口舌。我起身对所有人说：走吧，现在就去监控室。走就走，林荣拉着安心就跟着我往外走。安心眼神闪躲，抓着他弱弱地说：蓉蓉，要不就算了吧，这件事都过去了。没成想班里的同学都太维护他，拥着他往监控室去。不行不行，我们一定要给你找回公道。同学们还怪好心的嘞。监控拍得很清楚，安心先到湖边，
看了一会儿周边环境，然后我就来了。两人说了没多久，安星转身，以一种非常奇怪的姿势滑倒，接着一把抓住我，把我拖下水。监控室里一片沉默。我瞥了一眼林荣，怎么样，现在满意了？几个为安星出头的人都炸了，你不是说江棉拖你下水的吗？怎么是你拖他下水？安星又柔柔弱弱地流下泪来，我没有，我只是说他和我拖着下水了。盯着屏幕的同学看到迅速地赶来的陈让，一把捞起安星，接着两个人坐在湖边拥吻，让我一个人在湖里挣扎，都愣住了。这 PM 还是人吗？你们没事了，你们不去救人，你们在湖边接吻。江棉还在呼救啊，你们就当没听见？好歹叫个人来吧。就当我施力逐渐地沉入湖底时，有个穿着校服的少年从激吻的二人头上跨跳过去，一把扑进水里，把我捞了起来。而陈让和安星看到有人过来，马上就跑掉了。同学们大骂二人畜生，我一直以为是保安把我捞起来的。盯着屏幕，看着给我做心肺复苏的穆潮的脸，我沉默了。这书里也没写是他救了我啊。陈让收到消息从他们班一瘸一拐地赶过来的时候，班上的人正气到发疯。到底只是高中生，有时候自己的义气和热血会被利用，但并不是所有人都那么坏心眼。扒开同学，陈让又一把拥住安星，安星顺势扑进他怀里哽咽。陈让一副要对抗所有人的样子，眼神最终锁定了我。江棉，我说了我永远不会喜欢你，你有必要带这么多人欺负安星吗？班上同学，他真的不是脑子有什么大病吗？我说，脑子有病你就去治，以前我也是瞎了眼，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我就把话放在这里，我江棉，现在未来永远都不会再喜欢你，你要跟谁在一起都不关我的事。检测到爽点，修改字数权限+4，累计字数8。真是晦气，我以前真是饿了，这种屎都想吃。班上的同学都和我道歉，安星在班上的风评急转而下，没有人还愿意和他这样三面两刀虚伪的人做朋友。我的生活平静了很多，接下来认真地收拾陈让。不久之后的校园晚会是陈让人生的重大节点，他和安星两人的小提琴、钢琴合奏被拍了发到网上，火了一把。知名导演王导也看到这个节目，于是策划了一个校园综艺。陈让和安星靠这个节目成了国民青梅竹马，也是陈让进入演技圈的契机。原著：陈让站在舞台上，白色西装衬得他像冬日的雪，清冷感扑面而来，可是他望向安星的眼神却那么温柔。两人对视之后同时点点头，默契十足。安星修长秀丽的手指在钢琴上游走，陈让也在完美的节点加入，开始拉琴。二人的配合天衣无缝，而台下的江棉泪流满面。你想出名，我可以让你更出名，只不过用别的方式。删除拉琴的琴字，修改成拉屎的屎。你就拉吧，谁能拉得过你啊？我把陈让这个学期的小提琴学费退了，他来找我，明明很生气，还要装作一副高冷模样。江棉，这个欲擒故纵的游戏你还要玩多久？切，欲擒故纵，你多大脸啊？真是恨不得一个阿姆斯特朗回旋加速喷气式阿姆斯特朗炮把他轰到天上去。陈让，你要是实在没钱治脑子，我发发慈悲可以介绍个医院给你。还有，我说了，我不喜欢你，你这张脸我是看一眼也嫌脏。他一脸狠厉，紧紧地抓住我的胳膊，不喜欢我，那你还能喜欢谁？怎么你是什么国宝吗？谁都要喜欢你。我用力地推开他，眼神瞥过边上一个路过的身影，扬起下巴，莫救他。穆潮手里的西瓜汁掉在地上，转过头一脸震惊地看着我。我冲他灿然的一笑，穆潮，自信一点，你比他帅多了。这件事在学校论坛彻底的火了，一条校草的舔狗改舔校霸的帖子广为流传，只不过骂我的人更多一点而已，大部分都是喜欢陈让的迷妹。真是奇怪，我追他，他们要骂我，我不追了，更加来骂我，说我没眼光。不过我根本不在乎，因为马上就是学校的晚会，我们班的位置很靠近舞台。想了想，我跟后排的同学换了位置。他很高兴，我也很高兴，只希望等一下他不要骂我。陈让的节目压轴，他牵着安星上台时，我们班的同学倒是齐齐地翻了个白眼。不过还有很多喜欢他的人，全场尖叫声不断，都举起了手机，要把他的节目拍下来。舞台灯光渐暗，只剩下2束灯光打在陈让和安星身上。他们对视一眼，节目开始。安星的钢琴徐徐推进，
等到陈让的部分时，安心递过去一个眼神。陈让微微的一笑，接着把小提琴放在地上，迅速地脱了裤子，开始在台上拉屎，屁股上的痣都看得一清二楚。安心一怔，按错了音，台下的人看到那些条状物也开始扭曲尖叫。前排的同学已经在吐了。陈让反应过来时，已经无力回天了，他的屁股已经全视角地被拍下来了。他撸起裤子，仓皇地跑下台。我在台下泪流满面，不过是笑哭的。陈让还是火了，比书里写的火多了，直接上了热搜第一。井号高中校草在台上表演拉屎，报井号。话题里有着各个角度清晰的视频，前半段岁月静好，后半段一片混乱。网友们从来没见过这场面，热闹得很。不是吧？现在的学生读书都读疯了吗？直接表演拉屎。但是前面他不颠的时候还是很帅啊，是不是实在忍不住了啊？上面的你比他还颠，当众拉屎的人你也吃得下去。还有同学的爆料，谁懂啊？当时我和同学换了位置，坐到了前排，胆汁都要吐出来了。这是我们学校的校草，本来是个好好的人，不知道怎么就疯了。我花了点小钱，把这个事在热搜上挂了3天，学校里再也没有人骂我了。所有人都一脸嫌弃地讨论陈让的事，还有一些人来向我道歉，说是他们没眼光，我的眼光比孙大圣还好。陈让则是好几天都没来学校，一切都是这么美好。但是没想到王导还是找上陈让做校园综艺，看来娱乐圈比我想象的还要疯。我为什么会知道呢？因为王导也找上了我。陈让出色的外表和他现在的热度被王导看中，准备打造一个青春直播节目。全国选出16所学校，每个学校选2对学生做一些生活采访。我们学校就是第一组。之所以找上我，我想应该是因为校园论坛上的那个帖子，因为我听说节目组也找上牧潮。我再次研读原著时，发现有些细节不同了，比如陈让在节目中本来只是诉说生活的艰难，现在加了他说自己因为童年的创伤导致自己压力大时行为不受控制，也就是说加了对他在台上拉屎的解释。书里还很明确地写了，大量观众看到他的节目，感动到泪流满面，成为他的粉丝，为他出道打下基础。不是这么容易感动的吗？台上拉屎都能接受，我还是小看了世界意志对大男主的宠爱。很快的节目筹划完成，我、牧潮、陈让、安星4个人坐在了学校湖边的亭子里，开始节目拍摄。陈让和安星坐在一起，一副岁月静好的模样，而牧潮虽然跟我坐一边，但离得老远，人都快掉座位下去了，低着头看不清表情。拍摄中我没有看手机，自然也不知道直播间的弹幕已经刷得飞起。来看拉屎哥，来看拉屎哥+1。视频里看不太清楚，直播看这个小哥真的好帅，这不是曼斯男吗？吃点好的吧，2个小姐姐才超级漂亮的。另一个男生为什么不抬头？长得丑没脸见人。节目组率先提问陈让和安星，你们是青梅竹马吗？有没有什么难忘的故事？2人相视一笑，是青梅竹马。安星，让哥哥，不是。陈让同学是我在学校的依靠，也是我最好的朋友。最难忘的是，应该是他前不久把我从湖里救上来。接着伸手指向旁边的湖，诺，就是这个湖了。节目组，你当时落水了？陈让，我看到星儿落水，人都吓傻了，但还是第一时间反应过来，下水救了他，这都是应该做的。又是相视一笑。我内心 OS， 你们是有什么对视就笑的奇怪设定吗？就跟100%空手接白刃一样。在我暗暗的吐槽时，直播间已经磕起了 CP。青梅竹马的感情好好磕，什么偶像剧情节啊，还有落水救助，那岂不是还可能做了人工呼吸？只有我看到刚刚对面的江绵翻了个白眼吗？可能是在嫉妒吧。我听说他追了陈让好几年，十足的舔狗。节目组应该在实时观看直播弹幕。有助理递了新的问题。节目组，那你救起他以后，有没有做一些急救措施呢？比如人工呼吸？安星听到这话，脸瞬间涨得通红。这只是急救，我想没别的意思。陈让听到这个说法，温柔地勾起嘴角，你怎么知道没有别的意思呢？就当节目组的人都露出姨母笑的时候，我狠狠地泼了一盆冷水。他怎么没别的意思呢？我当时还在湖里挣扎呢，他一定是想淹死我的啦。节目组，江绵当时也落水了吗？我笑笑，是哦。
还是安星同学把我扯下去的呢？陈让同学看到之后马上下水，捞起安星，还踹了我几脚，生怕我上岸呢。直播间看到这已经吵起来了。江绵这是因爱生恨在造谣吧？我有朋友在这个学校，好像说是有这个事，他差点被淹死。那这青梅竹马还怪恶心的嘞。那也不一定吧，我看这陈让不像啊，看起来怪好看的。安星听我阴阳，瞬间眼泪落下。对不起江绵，我们当时真的自顾不暇，才没有拉上你。我诚恳地向你道歉，你看现在你也没什么事，能不能原谅我们呢？我正想着怼回去的时候，边上一直没说话的沐潮开口了，原谅，再晚一点江绵人就没了。你们哪里自顾不暇了？你们在岸上拥吻好吗？发觉我看过去时，沐潮的眼神明显的有些闪躲，耳朵也红红的，攻击性十足的脸此刻显得很是纯情。他这样子真是让人忍不住想要调戏。我笑盈盈地说道，沐潮，谢谢你救了我，我发现你不但帅气，还很善良勇敢。沐潮扭过头不敢看我，只是羞得脖子都红了。陈让沉沉地看着我们俩之间的互动，脸上的笑容僵硬了几分。节目组看这个环节氛围已经不太好，赶快提问了下一个问题。这次是问的我，江绵，你有没有喜欢的人呢？我有啊。节目组在现场吗？我就在我边上呢。当大家起哄的时候，陈让冷哼一声，到底没说话。直播间他说的是沐潮吗？原来这一对才是真的。天啊，沐潮也好帅，他看都不敢看江绵一眼呐。没人注意刚刚陈让好像冷哼了一声吗？节目组继续发问，陈让，大家对你之前在学校晚会上的表现很好奇，请问当时到底是发什么了？陈让做出一副落寞的样子，我家在我很小的时候破产了，我爸爸当着我的面跳楼，当时我就病了，如果我压力过大，就会不太能控制自己，这就是一种创伤吧。我也非常抱歉，让大家看到了我如此不堪的一幕，对不起大家。说完他眼角还有些微红，一脸，虽然我想哭，但是我忍住了，虽然我破碎，但是我坚强。节目组，那你这么多年一直跟着妈妈一个人生活吗？陈让，是的，妈妈以前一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人，现在靠做保洁来供我上学，我一定要做个有用的人报答她。她的卖惨很有效果，直播间众人已经相信她了。呜，原来如此啊，妈宝女已经在哭了。她的过去竟然这么悲惨，那件事就让她过去吧，她已经够苦的了。只有我想到，她家这么穷了，她是怎么一直学的小提琴呢？前面那个人我忍你很久了，只有你行了吧？节目组，那你跟安星是什么时候认识的呢？陈让一脸回味，我家还没有破产的时候，有一次我在公园迷路，又冷又饿，他给了我一个馒头，之后我们就玩到一起，后来他搬家，我们高中才相遇。二人又双若浊的相视一笑，安星笑着说，是的，很感谢我们还能遇见。接着他眼光扫到我，我原本也不知道绵绵喜欢上哥哥，不然的话我一定会离他远一点，可是缘分是没办法的事。我还没开口呢，陈让就一脸鄙夷地说，星儿，你想多了，我是不会喜欢江绵的，过去、现在、将来都不会喜欢他。哟，好家伙，你竟然还记着呢。我还没死呢，我都说了不喜欢你，你耳朵聋了吗？安星啊，但是大家都知道你在追他。我以前是以前，现在的我是不会喜欢一个见死不救还当众拉屎的人。直播间，陈让不是因为创伤才这样的吗？江绵也太容易变心了吧？是实在追不到陈让恼羞成怒了吧？就是啊，这女的真的没有一点同理心，陈让多可怜啊！被不喜欢的人追就是一种骚扰，好吗？只有我觉得沐潮更帅嘛，又帅又拽。就在陈让羞愤地说什么时，系统上线提醒我，宿主，现在外界对男主的态度都是同情，你需要注意了。我让系统调出原著，这个阶段书上有这么一句，陈让很聪明，回答的每一个问题都经过修饰，果然得到了大量观众的谅解，也得到了一大波粉丝。我让系统删掉经过修饰，改成全是实话。接下来我看你怎么回答。节目组，先不说那些感情的事了，陈让，据说你的小提琴是在著名音乐家张老师那里学的，请问你是怎么才能被他看上，选择教你呢？陈让想说什么，却发现嘴巴不受控制，当然是江绵，他花了几百万请来的，每个学期都要再给钱的。节目组，但是刚刚你不是说你不喜欢江绵吗？陈让，喜不喜欢是一回事，我当然要吊着他，
他才会给钱啊，稍微的给点好脸色，他就巴巴的送钱送礼物。节目组提问的导演语气都有些凝重了，那他都送过你什么？陈让拉开校服袖子，露出手腕上的劳力士，比如这个手表啊，还有我脚上的鞋子，还有很多奢侈品，我都很喜欢，但是我会装作不喜欢，下次他就会送更好的。节目组，哦豁，你完了。我，哦豁，你完了。牧巢，哦豁，你完了。安星，哦豁，你完了呀。直播间，我 C， 这世上竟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我承认我刚刚被他的脸迷惑了，我真是饿了啊。这不就是骗钱吗？说着永远不喜欢，但收东西比谁都快呢。想起之前我要吃一个40多块的汉堡，被前男友骂捞女，那陈让算什么啊？我看他没有什么创伤，算计起人来超有心机，可怕得很呢。节目组看到网上风评急转，抓住机会继续问，那你对安星是真的喜欢吗？陈让，喜欢啊，当年那个馒头的滋味我记忆犹深，而且他这么努力的贴上来的样子真的让我很满足。江绵这种大小姐一点情趣都不懂，只知道砸钱，谁要喜欢她啊？节目组，那如果让你选，你一定选安星了？陈让，小孩子才做选择，成年人当然是都要了。话音刚落，牧巢的拳头就落在他脸上，同时他还没忍住，直接破口大骂，你做个人吧，你还全都要。场面瞬间乱成一团，安星在边上抹着眼泪，看向陈让的眼睛里满是失望。直播间也在为牧巢助力，呆，放开那个妖孽，让我来打，加油啊牧巢，你是没吃饭吗？江绵在边上看什么呢？还不赶紧上去补两脚。节目现在太过混乱，没法进行，只好结束。但是几乎全程都有网友录屏，所以节目直接上了热搜。陈让的主角光环破碎，面对的将是全网网暴。在打开原著时，我发现后面的剧情已经变成了乱码，才终于放下心。原本送给他的那些手表和奢侈品，我也通过起诉要了回来，二手卖出之后都捐给了福利院。学校的人也都看了节目，虽说没有霸凌他，闲言碎语也让他这个强自尊的人受不了。原本在我的打造下，他一直是个富家少爷的形象，被人捧得高高低，现在捞钱的真面目暴露，没有一个人看得起他，当初捧得越高，现在摔得就越重，所以他直接退学了。我一直找人监视着他，虽说他现在一无所有，但是我绝不可能给他出人头地的机会。不要他的命，已经是我在法治社会作为公民最大的底线了。他可以不做人，但我还是要做一个有钱的好公民。6年后，我刚毕业没多久，我爸就把公司给我，和我妈去周游世界了。在继任典礼上，我看到了安星，他穿着得体的工作服，干练地走到我面前伸手，你好，江总，好久不见，恭贺您继任集团总裁。我伸手回握，好久不见，你变了。安星不好意思地笑笑，以前是我太年轻，也不知道怎么回事，遇上陈让就跟昏了头一样不正常，真的抱歉。没事，过去的就让它过去，我们都会有更好的未来。手机铃声响起，我朝安星点点头表示再见，点开电话，一声委屈的怒吼传出，你为什么10秒才接我的电话？是不爱了吗？说好的我最合你的心意呢？你变心了，呜呜呜。我忍住笑意，醒了牧巢，你都多大的人了，有什么事？又哼哼唧唧了半天，他才继续说，你还记得陈让吗？有同学在夜色看见他了。夜色就是做。我直接岔开话题，我晚上想吃红烧肉。牧巢瞬间忘记刚刚要说什么。好，那我现在去买菜，你早点回来，我再多做一个排骨，还有你最喜欢吃的铁锅炖。还要买点西瓜汁，还有番外。我听说江绵死了，因为胃癌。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不敢相信，他原本是那么金贵明媚的一个人，陈让要的资源和人脉我都给他了，为什么江绵还是落得这个下场？我头痛欲裂，几度昏迷，梦中好像又看到了他。小时候我被同学嘲笑是个私生的野种，那些人的拳头落在我身上时，我蜷着身体，在剧痛中思考我的存在，难道真的是个错误吗？此时江绵突然出现，我趴在地上艰难地抬头看清他，穿着极昂贵的裙子，下巴微仰，一张华丽的脸，笑容灿烂到让人不敢直视。那时候他才10岁，就把我衬得像地上的垃圾。敲敲门板，他俏皮着开口，哟，王家的老二，周家的老三，戴家的老五，你们在搞霸凌啊？那几人被他惊了一瞬，
却发现他只来了自己一个人。你谁啊？别多管闲事，我们只是在教训这个私生的野种。私生野种，他一副不解的模样。那你们应该去打他那个没底线的爸啊！你们能自己决定自己从谁的肚子里出来？那几人被他对得说不出话，举起拳头就要打他，但他动都没动一下，只是笑容瞬间消失，语气冷漠。你们今天只要动我一下，你们3家就都完了。真的确定要动手吗？他从内而外的自信让3人不敢往前，周家的倒是还在跃跃欲试。你们信他的鬼话呢？江绵动作优雅缓慢地从包里拿出自己的名片，随手扔在地上，不信可以试试呢。捡起地上的名片，3人凑在一起，最终颤抖着发出声：江家大小姐。知道了就滚吧。3人听到这话几乎是落荒而逃。他们走后，江绵又露出那无所谓的张扬笑容，走到我面前蹲下：小可怜，被打成这样，真是太废物了。我满脸是血，怔怔地听他说话。别人骂你，你就让别人骂；别人打你，你就让他们打。那别人叫你去死，你也去吗？我摇摇头，我不知道怎么办。他拉住我的手臂，把我从地上拖起来。你太弱了，别人才会欺负你。他们都是计算好的，你的家族不会为你出头，他们就不会受到经济打击；你自己不会还手，他们不会受到身体伤害；你甚至不会骂人，他们连生气都不会有。所以他们对你就为所欲为啊！你要得到家族的支持，要有强健的身体，再不济，你学会骂人，好歹可以气死他们。说完，他在我手里放了一瓶西瓜汁，起身离开了。我在角落看见那张他们逃跑时落下的名片，上面写着他的名字江绵。我小心翼翼地把名片放进兜里，记住了他的名字，也再没有忘记。江绵是为了上学校的初中部才提前转过来，他正式上课那天就引起了轰动。我只是默默地看着他的身影，发现这世界好像没有任何事可以难倒他。我也认真地实行他说的一切，要得到支持，要强健，要会骂人。逐渐的，我的生活变得越来越好，甚至成了校霸，没有人敢欺负我。但是江绵变了，自从那个叫陈让的转校生出现，他就变了。我几乎怀疑那人不是江绵，可以用跪舔来形容。他的骄傲、骨气，甚至自尊都没了，只求陈让看他一眼，多喜欢他一点。他甚至还跟着陈让转学到普通高中，我跟着去了。期间有很多次，我想要去改变他的想法，但是每当我要找他，就有莫名的力量阻拦我。我甚至没法说话，没法迈动一步，直到他离开我的视线。他总是跟一个叫安心的女生抢陈让，高3那年还被拖下水。我看到他们一前一后的往湖边走，直觉不对赶过去。我被限制在原地，看着陈让跑过来救出安心，江绵却被留在湖里缓缓地下沉。我真的要疯了，那一刻我想把这个破世界都毁了。我用尽全力地向前迈，终于我好像第一次打破了枷锁。救起他之后，陈让和安心已经跑了。没想到之后江绵反而被污蔑，被孤立。我找了陈让威胁他，反而被他看穿了心思。他拿江绵威胁我说，如果我帮他，他可以和江绵在一起，这样他就开心了，反之他就要让他永永远远的痛苦。我人没了，但他抱着对我的遗憾和爱，成了影帝，坐拥亿万家财和无数粉丝，终身不娶，孤独终老。再往，我想让他得偿所愿。之后陈让向我要人脉，要资源，我都给他了。他混得风生水起，但不知为何江家破产了。没想到就算家里破产，江绵还是心心念念的和陈让在一起。我再一次打破枷锁找他，想带他走，但是这次我被反噬，吐出好大一口血。我走到他面前说可以带他走，他拒绝了，眼中还是只有对陈让的痴迷。那时候我觉得小时候来帮我的那个江绵或许只是我的一场梦。我不再关注他们的事，直到陈让喝了酒发疯给我打电话，说他错了，他最爱的是江绵。我也得知江绵的死讯。醒来后我感觉我的头更痛了。我走上了天台，看着脚下黑暗，想着江绵的脸。我真的错了，当初就算是绑我也应该绑走他的。他的异常或许只是病了呢，他被陈让下降头了呢。我错了，我真的错了。往前迈出一步，我一脚踏空。在强烈的失重感中，我无边的悔意汇聚成了一句话，至少让真正的他重来一次。